所以武术要走到境界上去。好、哦，好、哦，所以我一直在研究，想要深入的一个领域就是这个领域。台湾有人讲这块吗？有人提出类似的想法吗？没有，因为大家都往应用上走了，应用是技术，应用是技术，是不是这样的？所以我们到底是武术，还是武艺，还是武技？是这样子，我们讲以武入道，道是什么？道不是技术啊，是不是？道不是技术啊，道是一种意，是一种意境。所以，所有的肢体表现，啊，这世界上所有的肢体艺术，它是一种艺术的表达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背后是有思想，背后是有思想，没有思想的肢体表达，比方讲，可能那个街舞啊，那种舞啊，机器舞啊，我不晓得，有些人可能练到他背后有思想表达，那大部分的都不是，它是一种技术，所以它就纯粹是一种技术，它不是艺术。是不是？他不是肢体表达的艺术，他不能上台去，他不能感动人，他不能跟别人的心理产生共鸣，他只能让别人拍手，哦，你练得很好，那是一种技术。好，中国武术是什么？是这个还是那个？他最后的发展是这个还是那个？啊、哦，有没有境界的差别？是不是在这？对，所以我们练武术能不能让别人产生感动，能不能影响到别人的心？这个是一个很大的差别。我们能不能练出那个东西来？好的吗？我一个朋友说，一个他看一个苏菲舞的大师嘛，我跟你们提过，他的学生跳啊，那边转很久，很棒。那个大师，最后那个大师出来，他光是人走出来，全场静穆。他本人站出来就带出了一种那种静穆，带出了那种的氛围。那就是艺术，那就达到一个境界了，是不是这样的？中国武术能不能练出这个来？可以的，在境界上有，只是我们没有后人，我们后面的徒子徒孙没有往那个方向走，我们往粗浅的技术上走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如果是技术的话，那这练的东西跟这个人的修为是毫无关系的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啊，那个技跟这个人是没有关系的，是不是这样？所以很多人可以音乐技巧很好，可是这个人是很烂的人。艺术家他可以画得很好，但这个人是很烂的人，所以他画的东西跟这个人是分开的，是不是？可是有的东西我们看那个作品里面是有这个人在的，是有这个人在的，表现了这个人起码他画画的时候的一种修为，这个就是艺术。可是你要打出来感动其他人是很困难的。你不是想要感动，你不是想要感动，而是你自己的整个的境界跟思维在那个动作里面。啊，
这样没懂？好，就是行义拳到后面不是讲吗？什么有意 无意的那个？拳无权意，有意无意之中是真意。无意之中是真真意嘛？就你的真意能不能出来嘛？就是拳是拳，你是你，那个拳是一种技术。听不懂？可是我出这个手，我出这个手，我的动作出来是我里面的真实的意念的一种表达，而不是说我在打形意拳，我在打八卦拳，我在打一招什么东西，不是。碰的就出来了。对，是我里面的反应。碰的就是老板。对。听不懂？啊，就你打太极拳的时候。我打太极拳，我是打一个风平浪静。我在打拳，我还是打一个波涛汹涌。那你里面是什么？能不能借我们的武术表达出来？晓得吗？啊。听不懂，我认为要发展的是这个。那古人把那些名称形象化的名称放到拳招里面去，也是跟我们讲要有这个东西。所以说大鹏展胜，起码要知道鹏是什么吧。所以庄子里面怎么形容鹏的？怎么形容那个鹏把翅膀张开飞出去的？这个意象你要有，是这样子。啊，然后你再做，你把鹏想成是鸡，那你就做不出来那个大鹏展翅的那个味道了。大鹏翅。对呀、啊。听不懂？啊，白虎巨鹿，你起码要知道那个虎啊，那个虎是什么啊？就是、白狗巨鹿，白狗巨鹿就也蛮不错的、啊。可是就没有老虎的那个威啊。秋天犬趴在那，你也不敢过去。可是他那个威就跟老虎的威就不一样了，是不是？啊，听不懂？啊，所以我们学武术，学中国武术啊，把它往这个方向走，往意象的方向走。技术当然也有，技术是带我们往那个方向去。啊，这样它才会有生命，是不是？你光去比技术的时候，光去比技术，那只有看谁比较熟练啊，谁比较强 啊，对我们自己修炼人来讲，练习者来讲，没有很大的帮助。啊，这个提供你们练习的参考。好，谢谢老师。